神隐略的没有，知道吗？没有哦，所以说书上才会告诉我们说，这个人啊，跟己啊是可以并用的。那八字里面会不会两个人结合在一起的机会很少？很少。好，那这个己跟丑、跟辰、跟未、跟巳有没有一样？不一样，知道吗？这是不等号的啊。这是不等号的，知道吗？那今天只是讲己，只是告诉你说我要这样子用，我要这样子用。那这样子用来讲的话，但是他要告诉你们透了，表达出去才有用。所以我们的用神里面，他在讲都是在讲什么？都是在讲天干为用神，地支只是一个潜在的能量，把它给引动出去才是重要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知道说书上所讲的并不假，并不假，但是它不假的原因是在于日主弱，因为它是心在引月。好，那这些辛丑壬辰甲辰，它需要用己吗？你现在先确认啊。不需要，所以我会把夫妻宫看成把夫妻宫怎么样？看成己土，可以，把夫妻宫看成己神嘛，把它看成己土啦，可以用吗？看成己神嘛。己土啦。己土嘛。己土在哪里？就把夫妻宫看成丑土啊。把它看成丑嘛，把它看成丑土嘛。对啦。这是己嘛。对啦。可以用吗？喜神啊。许神。不可以用哦。我已经告诉你，我已经跟你讲到那个己已经不需要再出来了嘞。他没有拖出在他夫妻宫里面。以这个八字来讲，需不需要再挤进去？本命宫里面就有啊。我觉得是不需要的。当然是不需要，不过他夫妻宫就有啊。那好，那你告诉我，这个是喜神的忌神？不会是忌神，我在看。不会是忌神，我认为是忌神。我认为是忌神。你认为是忌神？你起码可以进入一个最高峰的地方。如果是把它这个弄懂了以后，你们就可以下课了。老师今天时间很宝贵10点才要走。我们陪你啦。因为我还讲到4点，你们才听得懂。这个八字里面，夫宫为忌，但是官星为喜。是啊，你差哪里？没人讲。没人讲。就是先生容易出状况。你看讲。你知道。这是宫跟星。宫星如果弄清楚的话，你们就可以进入那个高级班，5星级的高级班，5星级啊！你这边你大房间拢是5星级的，足俗的5星级的。宫星弄清楚，又都是进入高级班。宫是什么？星是什么？星是官煞。异性嘛，女人叫男人，女人当然女人称她叫男人，男人称她叫女人。但是女人一定是有区别啊，懂了。是等于名夫妻吗？当然。他在跟他没有结婚之前，他照顾他无微不至。当他有一天他发现到我是你先生的时候，忘记了，他突然间闭困了，变了样啊，他没有办法担负起丈夫的责任，但是他可以当她男朋友喝咖啡。你看这样会不会很奇怪？了解意思吧？这个是他的关系，我把它当我不认为他是忌神啊，原因是因为什么？他日主已经够旺了，而且他有带寒，从这个21岁以后就带寒气。老师，我就是卡在这里，就是说这样子已经克泄那么多了，怎么三个地支的那个土这样就够了？哪里有克泄很多？他那土没套出来，丙克嘛，然后壬水泄嘛，然后呢？然后他还要克月支，然后还要克连干，这样子3个地支生他这样够。丙
你说丙会怎么样？丙泄他，丙克他。打他都财官13。啊，这个是克泄嘛？对。啊，这边呢？生泄。你认为丙很强吗？强，因为他是2啊。哦，啊，但是人会克他。啊，地支哎，地支走什么运？金水哎，有没有考虑到金水的问题？如果你说丙他很旺，我还不觉得他丙，我还不觉得他丙很旺。这边会生他没错，这边也会助他没错。啊，如果丙金合化出水，丙金合化出水嘞，有没有可能？你会不会认为丙很旺？原本他当人家的男朋友，当人家的这个没有正式成为身份的时候，他还过得很自在如有。当他结了婚以后，当他跟这个男人结了婚以后，他会变的，会变。偏你去，然后洪永庆嘛就要演2年3年。太多了。丙寅它是什么？你说丙寅是克泄，甲也是克泄，为什么这3个就可以抵挡它？对不对？这个是不是这个意思？那你有没有考虑到说这些克泄的地方，这个庚辛壬癸，这个运气里面是在补它呢，还是在补它？这里问庚辛壬癸申酉戌是在补它还是在补它？金也会生水吧，水会克丙火。当他21岁一进去的时候，这个丙的力量就失去了。可是我们今天判别是辛，不是判别丙。啊？日主是